不抽烟不喝酒，怎么就得了肺癌呢？10月14号，河南郑州46岁的傅女士因反复咳嗽不见好，到医院检查确诊早期肺癌，这让她很是不解。医生询问病史和生活史，了解到傅女士开过炸鸡店，自己炸自己卖，做了有4、5年的时间，每天有7、8个小时都在油烟当中。医生介绍，肿瘤的发病因素有很多，女性考虑到长期吸收各种油烟，增加肺癌风险。